在我国西部的新疆、内蒙古等地分布着许多大型的风力发电厂。然而，留心观察会发现，发电机装置的扇叶大多数时候转得十分缓慢。这样的转速真的能发电吗？以这样的转速，一座风电场多久才能回本呢？首先来看看风力发电的原理。风电机的风轮在风力的作用下旋转，风的动能转化为风轮轴的机械能，发电机在风轮轴的带动下旋转发电，最终得到电能。这个过程中，风轮在风力作用下的转速的确不算快。一般风力发电机的叶片1分钟大概转20到30下，是生活中电风扇转速的1/10都不到。不过，转速慢就代表它效率真的很低吗？答案并非如此。首先，风力发电机的体型十分之大，一个常规的发电风叶可以达到30米长，转动时的直径也就是60米，有足足20层楼高。按照这个数据，它的周长有188.4米，那么转动线速度就高达每小时135公里，比高速公路上的汽车还要快。而这么大的扇叶，它转速时产生的力矩也是非常之大的。风力发电机所要做的就是把它转化为高频的机械能，所以扇叶自身的低转速转轴会连接起一个高转速的转轴，它们的转速之比大概是50倍左右。通过这样的变速，风力发电机可以达到每分钟1500转的速度，发电功率能达到兆瓦级以上。而为了进一步最大化低风速运转时的发电量，目前更多使用的是新型的垂直轴风力发电机。这种发电机采用了空气动力学原理，用5片垂直直线叶片代替传统的3片水平叶片，针对垂直旋转的风洞进行模拟，使得风轮转速的上升速度提高加快，发电功率也就相应变快。在同样功率下，垂直轴风力发电机的额定风速较现有水平轴风力发电机要小，并且它在低风速运转时发电量也较大。虽然发电能力不容小视，但实际上风力发电厂的投入回报率并不高。建设一座风电场成本包括设备购置费、建筑安全费用以及生产准备费等其他费用。以一个50兆瓦的风电场为例，大概需要4.5到5亿的成本，而一个1.5兆瓦的风力发电满负荷运行，也就是每小时产生1500度电，按照0.5元的粗略定价，一年营收大概在460万左右。但是风电机不可能全天候运行，以2019年为例，全国风电平均利用小时数只有2082小时。按照这样算下来，50兆瓦发电厂的大概33台1.5兆瓦风机，一年的营收也就是7500万左右，要6-7年的时间才能回本。因此，目前的风电场需要国家一定的扶持才能顺利运营。而在国家政策支持和能源供应紧张的大背景下，中国的风电业迅速崛起，已经成为全球风电最为活跃的场所。2015年11月，我国海上风力发电机在福建莆田平海湾上安装成功。该风机采用湘电 EX128-5000机型，单机容量可达5兆瓦，位居世界前列。我国的甘肃酒泉风力电厂是我国第一个1000万千瓦级风电基地，也是目前世界上最大的风力发电基地。虽然风力作为一种可再生的洁净能源受到了国家的大力发展，但因其经济性不足、发电能力不稳以及干扰鸟类生存等缺陷，其自然价值是有限的。因此，世界各国更多将目光集中于可燃冰、核能等能量密度更高的洁净能源上，它们才真正具备有望改变地球能源格局的潜质。